今朝是中秋之夜，辣辣镇江金山脚上港边浪有一条花树，一根旗杆十重云霄，金卧龙寒望旗两根飘荡，叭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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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叭，随风飘荡。上头没黑几个字：开平王，下头对打一个上。提起此人赫赫有名。今年66岁，富贵双喜，开平王上傲上报动。因为年过花甲，膝下父子，所以此番奉旨出京么天下巨子。但是一个秋子对下来，500一个小男中意，所以王爷多如衷肠，闷闷不乐。难道是我上傲命中注定，今生今世500儿子啊？啊！两斗金花三十月，一双宝石定几颗，国家遇难思良家，身到年迈方自身在日之间上岗里与你喊居民，王爷得弄不得。来，有分得江中，与人红军，索取杀那来打。随我把军答应一声，往外头去，发动一些伪军中场。回王爷，奉命查看江面，救几位落水的孩童，请王爷定夺。哦，我上岗里举起来个男小人啊，王爷倒蛮开心。阿位苍天与爱，晓得我上了500儿子了，今朝8月中秋，送个儿子给我。要紧一声吩咐，说说与他跟无意见，中场进那进打。那么围出来打小人换衣裳，根本是官就让落得来小人衣裳。所说王爷想得个儿子发气，此番离开王人当口，拿小奴1岁到50岁，1年4季的衣裳谁做好了？现在衣裳换好了，把军喊一声：“来，王爷吩咐，中堂觐见。”嘿，是来了。今朝举起来的小奴是松岗边客神台子后领的独养儿子，今年13岁，叫侯尚德。虽然讲年纪小，但是知识达理。现在答应一声打进中场，这可见片区当中坐下一个奶奶，左手斜膊，人事一般，身浪像大打扮，威风凛凛，所以自家走走进进，大步上前。啊，万日千岁！乃同开地万日千岁，居民之恩。说出来稀奇，人打人旁头就要啥人有人法。等小奴达到理想，王爷只觉着眼睛门里唰一亮，哎呦，哎呀人气啊！不上不下，不胖不瘦，不黑不白，做侬儿子喜巧真好，就是一口就口中。不是罢了，都是万日千岁。答应一声，忙进边浪向一立，恭恭敬敬，莫不下事。一口就晓得有家教，来了浪2口松，送下了。哎，万日千岁身上哪与内动的手为？有啊，时代从容不发。是，内动随手，爷爷静过来，身体手定，真正得来灯子，一点点，
一看个受相比例相还要好，受了还四平不稳相之中。这样好的时候，哪位上岗里还举兵？不，陛下家喻户晓，小小年纪，怎样上将于也呐？哦，要27岁，内都革兵。松岗保镖的镖客叫侯林，如今赛得何去？都这位我非判的也是罪，谁言三年把军从军去了，与那某举西来同相惜，神的事都将付去。这是苦力呀！我没追求，风去临此地。听得王爷一抱起，啥么子啊？天下世界有12种娘舅，
我小奴骗出来望进上缸里一躲，你有的望进上缸里躲，你发送给我啊！我就灭不啥个苦了了。姑姑，是。今年几岁？新人民在。南东明湖海上的13岁须发口用13岁叫海上的，是你叫海上的，海上的谁是你呀？上大要好个来，阿伟个名字不好记个叫，是啊，王爷开心啊！这个小奴民工当中指定是我的儿子，啥地方爷娘那里养出来个名字已经起好了，叫后上德。啥叫后上德？后上德，后上德，就是讲后家里向儿子你上岗门来德，叫后上德。不过慢慢讲，我是王爷哎，阻止我的儿子，谁是当今的这子呀？非但面孔要登样，而且肚皮里向要挪荡得去。是啊，让我来问问看。姑姑，王爷才岁13岁，谁的家中便是为是学问，为是练那么像那东的是坟墓居，坟墓才欢喜啊！一般的小人独自师傅肯练武，练之武读不进书，你叫是坟墓居。我的哪个元帅？我家弟弟海令收税的。昨日间后令江龙保镖一家英勇，肯定高儿子当当球，踢踢腿，讲讲身。分的你，是你追功引龙之子，我家属老大人追兵监督。老伴与追引龙的儿子追兵高里读书，追兵是松江的才子啊，才子的学生子，可是不会太白的落的。是吧？让我来点点你个斤两口。计算须知，本盘道与公上礼在此。请王爷圣上礼。昨日来三个，啥地么闲话听得起？我是我与一个上礼，你客气得了，天南王爷私上礼，这怕呢？这怕我是我与一个上礼，你面孔一白，王爷天南放魔，可是放女俺不用上的。本为的上礼日，请见。本为的上礼日，请见。本为的上礼日。哎呀，不要，根本是好分是俺别讲，一个上礼也出不去，不是出不去，还是蛮难吃。我吃的身体，小奴对不起，说起来我个把年纪，起码里小人。那么我吃的菜点，不是一袋就带出来，说起来王爷先生还是个比较好，那吃得出12钟头面上里，我也不理看不起。一动脑筋，不生不切。本为的上礼日，真言。山高龙戏，开小子送我下水。耶咧！不假是说特可而且。对啦，内东的下礼是风接浪高，秋雨翁皆在为主。好啊！到底才是个好生子。上里是三家龙戏，口内做大人，落得去做大。里个河里风接浪高，钟楼伯伯好少为主来。上里是小子，下里是渔翁，对他也好啊。怎么这个？
今朝让我去个内地的再来试试的。王爷抬起头来，对手窗外头一看，前巧看见上岗面上经过两只船，前头一只撑个帆，后头一只摇个龙。看到个钟灵花动一动脑筋，上里得鱼子。不过王爷只在喊不啷他角落山门一塌瓜子好文山了浪子。不，万日千岁，本王与公上礼在此。请见。喏，两醉并饮，龙说拿去反馈。用心听听字眼差不多，其实比刚刚的难得多噻。两醉并饮，两只手一头拉开，龙说摇路的速度真就飞快，那还觉得让唱反的来得快。但是意思当中有意思，里向后两个工人，一个是龙说，一个是飞快。那非但要带出意思，而且呢要违背两个工人。买卖的香啦！很是。傻得一听，哎，第二个上里了，比第一个难得多着。不过小奴真的聪明，眼睛一睁嘛，啊，万日千岁，来动对水里，顶多意思带得出，工人是随便他不着。对，有啦。来动的下联是。把应是之，敌情怎觉相有？哎呀，这个小奴是神动啊！把应是之，不样要去一头拉一追。但自三是清上，那还觉得让小来的后人，但清小后还是两个工人。怎么说兄弟吧？非玩一个上里，是一个上里，是一个上里，玩一个上里，弄得小奴紧到着做。那么王爷，我的还有一个上里，我要不理龙江特个。理下来像周里呀，一对龙江比江药相比少。啊！傻得一口，一塌瓜子带着两个上屋里，说唔不咋？哎呀，我在书房里向个嘴边说对子。要记下个一对的来，个男不啦？我都有两个那里。啊，万日千岁，啥意的？来而不往非礼仪，像内功精神，得与几个上礼在此。杀错杀得再难快，已经来不及了。上街上有几个上里，一家我行不住了。哎呀，本来平生再喜欢吟诗大胆。不过今日头痛脑胀，不能再对了。哦，哎，王爷在后面画的一个。王爷开心啊！各种小奴是脑子灯笼也唔进去的。啊，伯伯，真的。讲到喉咙口接着讲得去。也想讲一声，你们不要再。我个把年纪5百儿子，今朝到那朋友们两吹吹吧。答应们唔少，一对回头是我在老面孔把得落得去啊。所以不过头来在边浪向爬军看看，哎，帮忙娘，我龙江头到抽抽手面娘。这两个爬军才是幸福领得着。邀请大上来，这个小队长，过来。不瞒你说，咱们王爷千岁看中你了。叫你做他的儿子，做我们的朱之爷，你看怎么样啊？这个呢？是啊，你看怎样？啊，万日千岁，用心。好，这个小奴呱呱叫，老发一个小人叫本人一声要换他一个心，这个是大事体。那么我不来别来。买卖的香啦，很是。
吉林啊子，送进我山门，我在头乡。是个肯做我儿子，上门以后，我心满意足，不知你阿答应我。哪好答应着？搿组织那个儿子后家里向头中才是。啥个？为是让我回头？啊，万事千岁，想难懂呢。哎呀，对不走起看见王爷和别人们，搿句话咕嘟已经咽下去。老实看我不是一般真的苦难。王爷千岁眼睛激动嘴巴张开，盯了个子对我望，母腔希望在了我身了。如果是今朝撇开回头时，乐乐卑微的伤心。那么再说，今朝娘舅侬我独进上岗，不是那王爷怕人搭救，我已经葬身鱼腹，乃是我的救命恩公，终身之娘，为之报恩么？我还应该答应。但是答应之后，家里向要弄家，是不是今朝想得终于为难？自家幻想是想，现在，但是眼睛们就让我答应做了一个儿子，吓得那王爷身份内斗，组织那个这一辈，我与爹就用功尽读，尽有口力。等到将来得上功名，我可以当我要身有力王，后家里向还能够送正门里。等到将来得掌神神，我后上两个财富不脱，来一个一字上天。对，啊，万事千岁，山姆对恩内动，恭敬不是送命呢呀。姻缘了，姻缘了，当真的姻缘了。当真姻缘。王爷开心啊！小奴实头为得答应。对浪向七龙步真正，身浪向四照金水王袍理一理，虽然讲受没受了灯子了，但是这个心飘过本，杀鸡们落落水第一趟走呀，累得个紧张。上得交心我写字出来，哎呀，想想王爷，你们60开我第一周走呀，跟我父当年说做儿子13年与子今年哪里在？谢得官，搿种强烈是规则我称呼一声，那么总之哪个儿子啦？应该见那上父王，对父王不亲热，在他们弟弟里，这里上海父王，哎呀，还是他说起，那么这里上亲父王，还不就给我父子里的亲一样的哟，比王爷多心当子我出力没对了这个，想到今朝8月中秋中唱恩家父子们，耶哩，上得重新真正意在大步上行。不往千岁身上，乃动嘿嘿。哎呀，恩父啊，罢了。是，棒之手下，深海感受。哎呀，父啊，哎呀。父王千岁！哎呀！父王千岁啦！这真是上岗特喜少年郎，恩杰父子走金榜，披头结束，听听我当。嘎！那么回出来打三人舞衣裳，根本是古就让落得来三人衣裳。所说王爷想得个儿子发气，自非离开王人当口拿小奴1岁到50岁，1年4季的衣裳谁做好了？现在衣裳换好了，把军喊一声：“来，王爷吩咐，中堂觐见。”嘿，是来了。今朝举起来的小奴。是松岗边靠神台之后领的独养儿子，
今年13岁叫后上的。虽然讲年纪小，但是知识达理。现在答应一声大进中朝，这可见片区当中坐客一个奶奶，左手3把，人事一般，身浪向大打扮，威风凛凛，所以自家走走进进，大步上前。啊，万日千岁，乃同开前万日千岁，居民之恩。说出来稀奇，人打人旁头就要啥有人有人法。等小奴达到理想，王爷只觉着眼睛门里唰一亮，哎呦，哎呀人气啊！不上不下，不胖不瘦，不黑不白，做侬儿子喜巧真好，就是一口就口中。不是罢了。都是万日千岁，答应一声，忙进边浪向一立，恭恭敬敬，莫不下事。一口就晓得有家教，来了让两口松下了。哎，万日千岁身上哪与内动的手位？有啊，时代从容不发。是，内动随手，爷爷静静过来，身体受定，真正得来等子，一点点。一口个手相比力相还要好，手了还四平不稳相之中。这样好的时候，哪位上岗里还居民？不，陛下家喻户晓，小小年纪，23岁叫海上的，是你叫海上的，海上的谁是你呀？啥大要好个来？阿为个名字不好见个叫？是啊。王爷开心啊！这个小奴民工当中指定是我的儿子。啥地方爷娘努力养出来个名字已经起好了，叫后上德。啥叫后上德？后上德就是讲后家里向儿子你上岗门来的，叫后上德。不过慢慢讲，我是王爷哎，阻止我的儿子虽是当今的家子呀，非但面孔要登样，而且肚皮里向要挪荡得去。是啊，让我来问问看。姑姑，万日千岁，13岁，谁的家中便是为是写文，为是练那么想内动的是坟墓居，坟墓才欢喜啊！一般的小人独自师傅肯练武，练子父读不进书，你叫是坟墓居。我的哪个选是？我家弟弟海令书生的。昨日间后令江龙保镖一家英勇，肯定高儿子当当球，踢踢腿，讲讲身。分的你是你追功引龙之子，我家属老大人追兵监督。老伴与追引龙的儿子追兵高里读书，追兵是松江的才子啊，才子的学生子可是不会太白的落的。是吧？让我来点点你个斤两口。计算许子，本盘道与公上礼在此。请万日深山里。昨日来三个，啥子么闲话听得起？我是我与一个上礼，你客气得了，天南王爷私上礼，这怕呢真阳上将女人呐！哦呀，万日千岁，内都革兵。
谁是谁？松江北边的镖客叫侯林，今朝是中秋之夜，那镇江金山脚上江边上有一条花树，一根旗杆十重云霄，金卧龙汉王旗两根飘荡，随风飘荡，上头没黑几个字：开平王，下头对打一个上。提起此人赫赫有名，今年66岁，富贵双全，开平王上傲上报道。因为年过花甲，膝下父子，所以此番奉旨出京，天下君子。但是一个秋子对下来，500个小男中意，所以王爷多如衷肠，闷闷不乐。难道是我上傲命中注定？今生今世500儿子啊！两斗金花三十元，一双宝石顶几阔，国家遇难思良家，神道年马方子身在日之间上岗里与你喊居民，王爷得落不得？来，有分得江中，与人红军，索取杀那来打。随我把军答应一声，往外头去，不都一些伪军中场。回王爷，奉命查看江面，救济一位落水的孩童，请王爷定夺。哦，我上岗里举起来个男小人啊，王爷倒蛮开心。为苍天与爱，晓得我上了500儿子了，今朝8月中秋，送个儿子给我。要请一声吩咐，说说与他跟无意境，中长进那进，今赛得何去？都这位我非他的也是罪，谁言三年把军从军去了。
了。与那某句喜来同相惜，十地事都将付诸名归。实是苦力呀！我没知数，风居临此地。哪知我梦句心态汹将我推至山中。听得王爷一抱气，啥么子啊？天下世界有十万种娘舅，我小奴骗出来望进山岗里一躲，你有的望进山岗里躲，你发送给我啊！我就灭不啥个苦了了。姑姑，是。今年几岁？新人民在。南东明湖海上的哦13岁须发口用风凛凛，所以自家走走进进，大步上行。万日千岁，乃动开的万日千岁，居民之恩。说出来稀奇，人打人旁里就要啥人有人法，等小奴达到理想，王爷只觉着眼睛门里唰一亮，哎呦，哎呀人气啊！不上不下，不胖不瘦，不黑不白，做我儿子喜巧真好，就是一口就口说。不不是罢了，都是万日千岁。大人一声，望进边浪向一立，恭恭敬敬，莫不下事。一口就晓得有家教，来了让两口松松下了。哎，万日千岁身上哪与内动的手为？有啊，时代松容不发。是，内动随手，眼眼睛睛过来，身体受定，真正得了等子，一点点。一口个手相比例相还要好，手了还四平不稳相之中。这样好的时候，哪位上岗里还居民？不，陛下家喻户晓，小小年纪，怎样上将于也呐？哦呀，万日千岁，内都革兵。一句说
今朝是中秋之夜，辣镇江金山脚下上港边浪有一条花树，一根旗杆十重云霄，金卧龙寒望旗两根飘荡，叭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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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随风飘荡，上头没黑几个字：开平王，下头对打一个上。提起此人赫赫有名，今年66岁，富贵双全，开平王上傲上报道。因为年过花甲，膝下父子，所以此番奉旨出京，天下君子。但是一个秋子对下来，500个小男中意，所以王爷多如衷肠，闷闷不乐。难道是我上傲命中注定？金山竟是500儿子啊！啊，两斗金花30月，一双宝石定几阔，国家遇难思良家，身到年马，方子身。在日之间，上港里有人喊居民，王爷得落不得，来有。奋得江中，与人红军，索取杀那来打。随后把军答应一声，往外头去，发动一些伪军中草。回王爷，奉命查看江面，救济一位落水的孩童，请王爷定夺。我上港里举起来个男小人啊，王爷都蛮开心。为苍天有爱，晓得我上个500儿子了。今朝8月中秋，送个儿子给我。要紧一声吩咐，速速与他跟我一进，中场进那进打。那么为出来打小人换衣裳，根本是官员郎落得来小人衣裳。所说王爷想得个儿子发气。此番离开王人当口，拿小奴1岁到50岁，1年4季的衣裳谁做好了？现在衣裳换好了，把军喊一声：“来，王爷吩咐，中堂觐见。”嘿，是来了。今朝举起来的小奴是松岗边客神台子后领的独养儿子。今年13岁，叫侯尚德。虽然讲年纪小，但是知识达理。现在答应一声打进中朝，这可见片区当中手下一个奶奶，左手3把，人事一般，身浪向大打扮，为的是他所处寂寞绝路。松岗保镖的镖客叫侯林，如今赛得何去？都这位我非派的也是罪，谁应谁你把军从军去了，与那某举西来同相思，十地
是可怜呀！我妹之手，风去临此地。听得王爷一抱起，啥么子啊？天下世界有12种娘舅，我小奴骗出来望进上缸里一躲，你有的望进上缸里躲，你发送给我啊！我就灭不啥个苦了了。姑姑，是。今年几岁？新人民在。南东明湖海上的13岁须发口用13岁叫海上的，是你叫海上的，海上的谁是你呀？上大要好个来，阿伟个名字不好记个叫，是啊。王爷开心啊！这个小奴民工当中指定是我的儿子，啥地方爷娘那里养出来个名字已经起好了，叫后上德。啥叫后上德？后上德，后上德，就是讲后家里向儿子你上岗门来德，叫后上德。我不跟妹妹讲，我是王爷哎，阻止我的儿子，谁是当今的这子呀？非但面孔要登样，而且肚皮里向要挪荡得去。是啊，让我来问问看，姑姑，王日13岁，谁的家中便是为是学问，为是练那么想内动的是坟墓居，坟墓才欢喜啊！一般的小人独自师傅肯练武，练子父读不进书，你叫是坟墓居。我的哪个元帅？我家弟弟海令收税的。昨日间后令江我保镖一家英勇，肯定高儿子当当球，踢踢腿，讲讲身。分的你是你追功引龙之子，我家属老大人追兵监督。老伴与追引龙的儿子追兵高里读书，追兵是松江的才子啊，才子的学生子，可是不会太白的落的。是吧？让我来点点你个斤两口。计算许子，本盘道与公上礼在此。请问是圣上礼？昨日来三个，啥地么闲话听得起？我是我与一个上礼，你客气得来，天南王爷私上礼，这怕呢？这怕我是我与一个上礼，你面孔一白，王爷天南放魔，可是放女俺不用上的。本来的上礼是，请见。本来的上礼是，请见。本来的上礼是。哎呀，不要，根本是好分是俺别讲，一个上礼也出不去，不是出不去，还是蛮难出。我出的身体，小奴对不起，说起来我个把年纪，起码里小人。那么我出的菜地，不是一袋子带出来，说起来王爷先生还是个比较好，那出得这12钟头女上礼，我也不理看不起。
一同拿进福生福财。本为的上礼时，真也山高路稀，开小子送我下水。耶了，不假使说他可以而去。对啦，内洞的下联是风接浪高，秋雨翁皆在为主。好啊！到底才是个好生子。上里是三家路线，口内做大人，落得去做大。里个河里风接浪高，中了爸爸好少为主来。上里是小子，下里是渔翁，对他也好。怎么这个？今朝让我去个内地的再来试试的。王爷抬起头来，对手窗外头一看，前巧看见上岗面上经过两只船，前头一只撑个帆，后头一只摇个龙。看到个钟灵花动一动脑筋，上里的鱼子。不过王爷只在喊不浪他高楼山门一塌把子好分散了浪子。不，万日千岁，本晚已预告上里在此。请见。喏，两只并引，龙说拿去反馈。用心听听字眼差不多，其实比刚刚的难得多些。两只并引，两只手一头拉拉开，龙说摇路的速度真就飞快，那还觉得让唱反的来得快。但是意思当中有意思，里向后两个功能，一个是龙说，一个是飞快。那非得要带出意思，而且呢要违背两个功能。买卖的香啦！是。上得一听，第二个上里了，这第一个难得多着。不过小奴真个聪明，眼睛一睁嘛，万日千岁，来动对水了。顶到意思带得出，工人是随便他不知。对，有啦。来动的下联是。把应是之，敌情真结相哎呀，这个小奴是神动啊！把应是罪，不样要去一头拉拉一罪。但自三是清上，那还觉得让小来的后人，但清小后还是两个工人。怎么说兄弟吧？非玩一个上里，是一个上里，是一个上里，玩一个上里，弄得小奴紧到是做。那么王爷，我的还有一个上里，我也不理龙江特个。理下来像做里呀，一对龙江比江药相对少。上得一口，一塌瓜子带着两个上屋里，说不咋？哎呀，我在书房里想到嘴边说对子。要记下个一对的来，个南不啦？我都有两个那里。万日千岁，啥意的？来而不往非礼仪，想内动精神，得与机构上礼在此。杀错杀得再难快，已经来不及了。上街上有几个上里，一家都行不住。哎呀，本外平生在西。